在我们福建呀，这道七彩海鲜羹在酒席上才能吃到。原来在家做这么简单，鲜美好喝又爽口。首先准备蟹肉棒切薄片，泡好的干贝压碎一点，新鲜的虾仁切丁，然后准备福建人喜欢吃的海花菜，一大包能吃大半年，它的营养价值很高，用来煮汤很营养很鲜美。锅里倒入1碗清水，放入姜丝，水开倒入虾仁、蟹肉棒、胡萝卜丁、干贝、海花菜，调味加盐、鸡精、胡椒粉。浮沫有点多撇一下，再倒入半碗水淀粉，使汤汁浓稠。最后倒入1个鸡蛋清，加芹菜、香油翻拌均匀即可。福建特色七彩海鲜羹，汤鲜味美，营养丰富。天热没胃口就来一碗吧，鲜美好喝，清清凉凉。